我见过您呐，敢问也罢。如今这乱世又有何区别？但兵器之优劣关乎生死，区别可大了。哎呀，失敬，我名叫朱夏，乃是一介流浪的铁匠，此行意在磨练技艺，他日能跻身名将之列。请看看我的作品，必定不会令您失望。 官吏居所，如今已成为黄巾军的根据地，简直是不可思议。
我们要攻势高昂，速速开始转为攻势。 得来不易，要多加珍惜。 也隐约感受到了他，元凶就在附近，还请切勿大意。大胆奸细，可知此地乃是刑场？尔等就跟天柱派的女子一同，乖乖成为尔时吧。 跟上在下，逃到安全之处。